风之不转。下面没有灯。在这个陪着枫叶飘零的晚秋，才知道你不是我一生的所有。蓦然又回首，是坚强的笑容。那多少往事飘散在风中，怎么说相爱却又注定要分手？怎么能让我相信那是一场梦？情缘去难留，我抬头望天空，想起你说爱我到永久。心中藏着多少爱和愁，想要再次握住你的手，温暖你走后冷冷的清秋，相逢也只是在梦中。相爱却又注定要分手，怎么能让我相信那是一场梦？情缘去难留，我抬头望天空，想起你说爱我到永久。这是伊莱克斯冰箱化霜定时器。它一共有4个眼角，这2个被烧坏了。应该是压缩机，这个是火线，这个是化霜，这个是零下。每台冰箱的线色是不一样的，它为什么会烧成这样呢？我来分析一下。我检查过了，里面这个齿轮损坏。当这个齿轮损坏的时候呢，它刚好在化霜状态，化霜它的电流很大，结果它化霜时间太久了，大电流把这些眼角直接烧了。演示一下它是怎么工作的，这个拿掉。先拿掉哈，这根是火线，这根是压缩机，还有这根烧坏掉了，这根是化霜的，这个是逆时针旋转的。2个触点短接压缩机运行，它压缩机一般运行在8个小时左右，那不断的在运行啊。好。那这个齿轮呢，走到这个位置呢，快到的时候，咚一声，触点断开，压缩机工作。这点跟化霜的短接化霜电路正在化霜，化霜一般工作3-2分钟。大约时间到了啊，很快3-2分钟，咚一声，压缩机又工作了，这样如此的循环。无霜风冷冰箱的化霜定时器工作原理：化霜定时器主值26 kO。曾停留風裏看着多少的晚秋。如何能跟你說別瀟灑的遠走？含愁凝望你，要分手是時候。那心間多少淚水未讓流？何時能解開心中多
多少苦與憂？何時能解釋心中空虛的藉口？情迷圍住我，你此際又回眸，問情懷可永久相擁有。朦朧纏着那份愛萬縷，明晨離別盼望愛仍留，共你上一對相愛結伴隨，卻總怕醒覺隨夢走。何時能解開心中多少苦與憂？何時能解釋心中空虛的藉口？情迷圍住我，你此際又回眸，問情懷可永久相擁有。朦朧纏着那份愛萬縷，明晨離別盼望愛仍留，共你上一對相愛結伴隨，卻總怕醒覺隨夢走。何時能解開心中多少苦與憂？何時能解釋心中空虛的藉口？情迷圍住我，你此際又回眸，問情懷可永久相擁有。唯求原諒我，說失經別離後，未回頭，因已經心傷透。91、92、93、94，快！我要94了，快！我数到94了，爸爸，快点！97、98、99了，爸爸，99了，爸爸，99了，爸爸。陪着枫叶飘零的晚秋，才知道你不是我一生的所有。蓦然又回首，是坚强的笑，那多少往事飘散在风中。怎么说相爱却又注定要分手？怎么能让我相信那是一场梦？情缘去难留，我抬头望天空，想起你说爱我到永久，心中藏着多少爱和愁，想要再次握住你的手。温暖你走过冷冷的清秋，相逢也只是在梦中。山谷的风，它陪着我哭泣。你的驼铃声仿佛还在我耳边响起，告诉我你曾来过这里。